同学们，我们来看这课的词汇啊。那么第一个词儿呢，叫做 à cause de， 刚才已经讲过了，由于啊是引起的是不好的原因啊，比如说就是哎呀，怎么由于你啊，à cause de toi。比如说 on est en retard， 对吧？由于你，然后我们就迟到了。下面叫做 accès 进入通向，再接下来叫做 bistro。bistro 民间的用法啊，我们说酒吧间呀、那种小酒吧都叫 bistro， 注意这个地方写的也可以，不写的也可以，都是均可的 bistro。再下来 bronze 晒黑的黝黑的，那给形容词，大家都知道说法国人特别喜欢把自己晒成这种颜色bronze， 所以他们一到假期的时候就特别喜欢 aller à la plage， 是吧？去海边是干嘛呢？就是 bronze 啊，bronze 去把某人晒成古铜色。那么它的动词形式以 er 结尾，那么它形容词形式就是叫做 bronze， 对吧？自己晒成古天乐那样才觉得是最美的。那么亚洲的女性的话，那么一去法国，基本上要度假的时候，都会把自己捂得里3层外3层的，就怕自己生怕有点晒黑啊，所以就是审美的不同了。那接下来呢，叫做 comme si。comme si 好像犹如，那后面跟 l'imparfait 形式，比如说 comme si j'étais jeune， 好像我很年轻啊，好像我年轻的时候 comme si j'étais jeune。好，一起读一下 à cause de，à cause de，accès bistrot bronzer comme si。好，接下来这个词儿叫做 concert，OK， 叫做音乐会，经常会说 aller au concert，aller au concert， 去听演唱会 ，OK， 去听演唱会。Je vais aller au concert， 我要去听演唱会了。好，下边呢叫做 cyber cafe。我们知道 cyber 这个词事实上跟英语差不多，我们知道就是说配有网络的。那么现在如果咖啡馆没有网络，没有 WiFi， 我估计你是坐不住的。所以就越来越多咖啡馆呢，就是变成了 cyber cafe。cyber cafe 就是说配有网络连接的咖啡馆，你可以直接去上网的。再接下来叫做 déprimer 啊，表示使虚弱、使沮丧、使消沉的。注意宾语可以省略。接下来叫做 disparaître，OK， 动词消失。那么它的名词形式叫做 disparition，OK， 消失不见 disparition。那接下来叫做 dommage。dommage 叫损害、伤害，但事实上我们经常用的这个意思叫做可惜、遗憾，因为我们口语中经常会说 "Oh, c'est dommage" 啊，真可惜啊，真可惜。好，比如说你约一个人，比如说 vous voulez dîner avec moi ce soir， 然后那个人说désolé, je suis très occupé. Oh, c'est dommage 啊，好可惜呀，哈，是吧？你约我去吃饭，我说对不起，我现在很忙，真的太可惜了啊，错过这次机会。好，一起读一下 concert cyber café déprimer disparaître disparition dommage。好，接下来叫做 educate， 大家都知道 education 是吧？经常在说教育这个词儿呢，事实上的动词形式呢叫做 educate 还有训练、锻炼的意思 educate。再接下来叫做同时 en même temps，en même temps， 经常我们还会说啊，同时还会有这样的一个词儿叫做 à la fois。啊 à la fois 就一次，对吧？但是我们也可以翻译成同时怎么样 à la fois。en même temps à la fois。 好，接下来一个词呢叫做 ennuyer， 表示使厌倦、使感到无聊、使厌烦。OK 啊，比如说 je m'ennuie， 我好无聊。好，再接下来 exotique表示异国的、异国情调的。比如说现在大家都觉得说想要找一些非常有情调的小馆子，那事实上你就追寻一种 exotique 是吧？是异国情调的。比如说今天想吃个泰国菜啊，明天想吃个什么德国餐啊，是吧？大肘子什么的，这就是你想追求 exotique。再接下来叫做 fast food 英语词大家都知道，快餐。再接下来 grâce à， 我们说它的反义词，事实上我们经常会说 à cause de。grâce à 是一对反义词哦 ，à cause de 后面跟的是不好的原因，而 grâce à 后面跟的是好的原因。幸亏有你啊，幸亏有你。再接下来叫做 s'installer， 坐在、待在、坐定啊，就是这个意思。好，一起读一下 eduquer en même temps ennuyer exotique
fast food，fast food，grâce à，s'installer。OK， 来看这一组叫做 intérieur，intérieur 在里屋，在屋内。那么我们给个反义词叫做 l'extérieur，l'extérieur 叫做在屋外啊 ，extérieur 啊 ，l'intérieur 啊，那一对反义词。现在这个词儿呢，英语词儿，所以它的读法也很奇怪，叫做 jungle，jungle 热带雨林、热带丛林。再接下来的词叫做 mémoire。mémoire 叫做记忆力啊，记忆力啊，跟大家分享一句话是关于幸福。有人问了 ，c'est quoi le bonheur 啊？幸福到底是什么呢？啊，在我看来呢，le bonheur c'est d'avoir une bonne santé， 幸福就是要有一个好身体，有个好健康的身体。et une mauvaise mémoire 还有一个很差的记忆力，不是说你什么都记不住啊，意思就是说你要选择记忆，把那些不开心的事情全都忘记掉啊，因为人生苦短是吧？那么虽然痛苦很多，可是你都要忘记啊。une mauvaise mémoire 一个不好的记忆力。如果我说我有一个好的记忆力呢，我可以说 j'ai une bonne mémoire。j'ai une bonne mémoire， 我有一个好的记忆力。我的记忆力很差 ，j'ai une mauvaise mémoire。好 ，mémoire。那么还有个短语叫做 de mémoire， 单凭记忆，单凭记忆。接下来 Mexico， 墨西哥城。好，然后是 negative， 消极的、负面影响的、否定的，还是不希望大家充满这样子的情绪，一定要有什么 positive 啊 positive，attitude positive， 有一个非常良好的、积极的一个态度。好，那么一起读一下，这是一组反义词是吧 ？negative positive positive。OK， 来读一下啊 ，negative pareil。相同的、相似的啊。再接下来 positive，OK， pareil 也经常会说哦 c'est pareil， 就是相同的呀，就是一件事情呀 c'est pareil 就是一样的，是吧？再接下来叫做se ressembler， 相像、相似。比如说 ils se ressemblent， 他们长得很像 ils ressemblent， 是吧 ils se ressemblent。好，我们一起读一下这个词，叫做 intérieur，jongle， mémoire， de mémoire， Mexico， négatif， pareil， positif， se ressembler。好，接下来叫做 rester， 残留、预留、剩下，经常会说 il reste 啊 ，il reste， 比如说 il ne reste que 5 minutes， 只剩下5分钟了 ，il ne reste que 5 minutes。接下来 se retrouver， 重逢、再相见啊 ，retrouver 再找到 ，se retrouver 两个人再相见。比如说 il se retrouve。il se retrouve， OK， dans la rue 是吧？他们在街上又重逢了。接下来叫做 roman 小说，你知道法国小说也是非常非常有名的，比如说 Victor Hugo 啊，雨果的小说非常有名。再接下来叫做 sujet， 好，它有问题、题目、题材、主题的意思，它还有主语的意思。那么经常还会说一个词儿，哎呀，关于什么内容叫做 au sujet de。OK， au sujet de 就关于什么什么东西，比如说 au sujet d'études， 关于学习问题，我们探讨一下 au sujet de。再接下来叫做 Tokyo， 这个没有問題。然後呢 traditionnel 傳統的 traditionnel 傳統的。好，一起來讀一下 rester il reste se retrouver roman sujet Tokyo traditionnel。好，接下来最后两个词儿，第一个叫做 triste， 伤心的、悲伤的。我说哦 c'est triste， c'est très très triste 啊，非常伤心。比如说你听到说有飞机失事的这种飞机掉下来了，真的是非常残忍的一件事情啊 ，quelle catastrophe， 对吧？简直是个灾难。我们说哦très triste 啊 c'est très triste 啊，是一个悲伤的。我说 c'est une histoire très triste， 这是一个悲伤的故事。那接下来呢，叫做 UV
UV， 好，它事实上是 ultraviolet 的缩写啊，UV，ultra 就额外的怎么样啊？额外的在什么之外的 ？violet 有紫色的意思，有紫外线啊，紫外线 ultraviolet 叫做 UV，UV， 好，一起读一下 triste，triste，UV，UV， 好，没有问题，这就是我们今天的单词部分。